有没有这样一个弟弟，从小就是个摆脱不掉的跟屁虫，什么都想学你，随时可以惹你生气。小时候总觉得他很烦，希望他赶快长大，不要再来烦我。随着时间过去，世界变了，我也慢慢变了，开始觉得人生的路上有这么一个一路相伴的兄弟，其实也是一种福气。未歹吼，跟你同款呢。感谢老天，他依然没变。真情相待，一生相随，中华汽车。